Hello， 大家好，那么今天就来一下 One Piece 榜梯拉起了吧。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就来玩一下，因为有观众说想要看泽平觉得自己的这个最强阵容啊。我自己的最强阵容的话，感觉应该还是比较偏向于就是那个就是绿鼠的这个夺宝角之类的。而且我觉得目前来说，因为我的那个尼卡，因为它也不是一百等，但是我真的觉得它很好用，所以到一百等之后的话，可能才会就是一个不一样的这种感觉概念。然后红色的话，基本上目前来说，大妈是真的玩的还蛮顺的，但是我觉得我自己的一些就是那个额外偷窃的一些能力的话，感觉会比较低。红色目前来说的话，我觉得应该会算是比较我偏向比较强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那个乌塔跟这个大妈都是已经是满等的状态。但是如果到时候尼卡到这个满等的话，应该会是尼卡那一队，因为尼卡那一队的话，我们还有这个满等的这个红法哦。我自己个人认为的话，我自己比较强玩的比较上手的话，应该就是红色跟绿色的这个环节这样子哦。好，那我们今天的话呢，我们就来玩一下这个红队啊。目前来说，我自己认为的话，我自己最强的队伍的话，应该是长这个样子。就是大妈跟这个乌塔了。之前的话，我们在爬分的时候也是很常用这一队爬，然后也是拿到蛮多的这个好成绩的哦。那如果到时候就是我们那个尼卡啊，也顺利的就是练到一百等之后的话，应该就会不太一样哦。好，为大家隆重介绍泽平目前也不是说我最强，应该说我最顺手的这个队伍，然后应该获胜率最高，也就是我们这个红队了，好不好？我们就 Go Go 走起，拜托拜托。Go go 来啦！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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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那我们就是大妈走起。但是我自己认为，我自己比较缺点的一个地方是，我比较厉害的角色偏向于守卫者哦。因为我守卫者的话呢，我就会比较尴尬，因为我守卫者的话就是没办法有一个强行的，就是那个去夺点的这个手法。因为大家在说，就是我们当初在爬排位的时候，大家有说，就是如果真的想要就是爬高分的话，自己可能还是要放个几只那种夺宝角色，因为你才可以就是去打一些奇袭。那像我现在目前来说，我的红队的话，这个完美阵容是大妈加乌塔就比较可惜，因为乌塔的话，它比较偏向于就是去干扰跟打击的哦。所以我们变成就是夺宝这个项目的话，可能还是要仰靠这个队友哦。队友很顺，我们就很顺，因为我们就可以到处去帮忙，就是守点，然后去守护点，然后完成一只那个超大只大妈这样子，然后勒着弄死他们这样子感觉。但如果队友这边没有办法的话，那我们就会比较凄惨一点。嘿，你是不是以为你这样就没事啦？你看我们这样就可以正面拉，啊，我还是被砍到了。Q， 嘿嘿，你还，我靠，干嘛？敢在弄你妈妈？我靠！喂。等一下啊！躲！葫芦巴啦！你看有没有？大妈真的就很稳呐，稳定的这个安抚我们这边这个阵营地哦。但是你看，我就比较没有什么在夺宝，因为夺宝可能就不是我的这个首要工作。我的这个工作就是把这些点位顾好这样子。你们啊？像如果是这样的这个局面的话，如果队友没有办法再去夺新的东西，我们可能就会比较偏麻烦。我可能还是要站在这边啊，我还是要当一个站桩人。哦，完了，我被砍死了。啊，那这边我就完了，死定了！我这边我没啥干用了。GG， 但也不一定哦，还是有点小机会哦。那边被躲了。跳！老哥，老哥，声
点了！我救！啊，完了！我躲一下，躲一下 ！Nice！ 有了，有了，有了！这稳了！大头！可以，你们看到？还行吧。我自己认为我自己目前来说最顺手最强的是这个了哦。那为什么比较少就是一直拍这个原因是因为每天如果打这样的话大家已经看腻所以才会去想要玩一些就是比较有趣的东西给大家看，然后自己也去熟悉一下角色，因为这些账号是买来的，所以有很多东西也不是当初就一直玩到现在然后就可能没玩过这样子哦。好，继续走起我们的红队，来啦我们的第二把，Go go go！ 走起走起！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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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这边往旁边走。这把的话呢，我们的夺宝者是超旧马可，是不是？那只马可我反而没有看过，因为我们的马可基本上我都是看到的就是绿鼠的那一只哦。不过绿鼠那一只感觉也比较偏时代眼泪的，现在大概都是红鼠的 King 走起的感觉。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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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Go Go！ 哎呦，干嘛凯多？想干嘛？好了，把他留那个残血。好了啦，哎呦，我靠！我靠，老哥！残血跑，太神了吧！哇干！靠背哦，我还让他在那边，嘿嘿嘿，干！哇靠！哇靠！完了！哇！我被笑烂欸！真的是太好笑了，是吗？放他一个残血，我到处玩，好笑！天哪，太好笑喽！但没关系，稳住，稳住，各位，来啦！哦，他太早顺了，各位，耶！我靠，这姿势很猛哎！我直接炸烂哦！哎，老哥，干太远了！哇，那要放弃了，那要放弃了，过不去，过不去。我们先守好这个点就好了。啊！怎么讲？哇！没了，没了，看来要没喽。另外一边有没有机会？快快快，再一个美音！哇，真的很强哎！好了，这个我自己躲。完了，看来要没戏了，各位。没啦各位，好，那目前来说大家自己觉得自己最强战力的这个组合是谁呢，也可以在下面跟人分享一下。我自己个人认为的话，目前来说玩最顺手的是哥，而且到时候如果把我们就是那个夺宝 King 也练起来之后的话，基本上应该是可以把美音换掉，然后再用这个大妈。大妈真的是很厉害的角色，因为她好硬邦邦，你知道吗？就是很硬，然后又可以就在那边干扰，然后还可以就是强制夺起哦，就是呢还蛮厉害的啦。我自己个人目前来说感受起来，我自己个人还是比较偏向于有点会像是守卫者玩的比较好一点点，然后第二才是夺宝。我以前都是玩夺宝，但是后来发现哦，守卫者好像你只要站桩有没有站在那边努力挤在那个框框里面，好像就没有问题，然后把你的角色那个能力弄高一点点就 OK 这样子。所以我一定是一个称职的这个站桩人哦，好不好？
那如果对于我们这个红色啊，或者我们其他颜色有一些就是你们觉得哎也是比较好玩很适合折屏的话，你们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分享一下哦。那我们今天就玩到这边了，我是小朋友大家拜拜。